主播观众带您关心台北市议会的最新状况。今天下午呢，台北市议会是展开了在停会2周之后展开了市政总质询，而台北市长柯文哲也是在确诊之后出关的第一天就来到市议会来进行备询的动作。而可以看到呢，柯文哲其实还是有一些咳嗽症状，是频频的来捂住嘴巴来咳嗽，然后也来喝水这样子的状况哦。那么呢，台北市议员今天有问到说，在北市呢是所有的6都县市里面呢，幼儿打疫苗呢最低的这个施打率。那柯文哲也说到哦，其实是需要家长的同意。我们来听一下稍早访问。第一季完成的台北市呢只有14.4，是6都之末。我还是主张用学校的系统打就好，这样才会效率最高。是说学校打完了，你其他的才去诊所来医院，原则上是在学校就全部打完。我们这个礼拜就全部在学校打完了。可以听到柯文哲是说，需要家长的同意书才可以来让小朋友接种这个疫苗。那目前呢，也是希望先以学校的施打系统为优先，那之后呢，再看是有没有要开放医院的这个预约的系统。那么另外呢，市议员也提到呢，黄珊珊是不是最后一次进行施政总质询？那之后要来选台北市长这个动作，那黄珊珊也有最新回复。我做每一件事情都是做最好的准备，做最好的努力，但是所有的事情不是我可以控制的，所以我会做了决定之后，我就跟大家报告。可以听到黄珊珊是对于这个选举的问题呢，都先不回答，但她强调说自己都是会做好最好的决定，也都会倾听市民的声音。那以上是我们掌握到最新状况。